开，如花落，剪本来。哦，如日升，如日落，只生死。哦，如不爱，就别活，就别见。哦，说了太多誓言，求了太多永远。现在烟火阵阵站在我面前，再见一个人会不只是为了这样明的一切，脱下你的自尊就能降服我的眼，这世间有多美我也在不见只流你的泪。 Yeah， 实在被撕裂的音乐看不见，你在暧昧有太多热情的算不婚也、yeah， 鬼这世间最邪恶的爱情叫做永远，这天前传说前永远的这个别解、yeah， 永远的这个别解、yeah， 永远的这个别解。青陵墓荒流若是一出，玄水教也免不了要受牵连。实不相瞒，黑帝神器已经丢了。我闻到了一股熟悉的味道，那不是你该拿的东西。灵珠爆炸，父亲失踪，河图也不见了，这些绝不是巧合。说不定有什么重要的线索。公子，我没事。这是上古文字，现今世上没有几个人能懂。姑娘说的不错，即便是老夫解读这些文字也尚需时日啊。还请柳先生帮忙。祭司大人不必客气，神宇书院离此地不远，几位不如随老夫去书院歇息，相信过得两三日便可解读出来。多谢柳先生，但黑帝神器还没有下落，我们需要继续寻找。小龙，我会让兄弟们留心那神秘人，我也得回去了，怒林军务不可耽搁。知道了，大哥。你好美啊，公子。你喝醉了。如果能一直这样醉下去就好了。不要。母亲。公子，你这是何苦？狐族花狐村就在前面，
几位若是暂时无事，何不随孤前去？不过玄吉他，哼，担心他做什么？姑奶奶我救了他的命，连个谢字都不说，呸，白眼狼！啊？喂，你那个村子里有好吃的吗？居然是你这个家伙！哦，你认识蛋蛋？嗯，哎，居然连说话都忘了。我来帮你恢复吧。不过不该说的话可不能说。你居然会说话！你才是蛋蛋，你们全家都是蛋蛋，叫我蛋大人，知道了没有？来，蛋蛋！可恶！累了累了，还等什么？我们快走吧！你凑什么热闹啊？我们是我们，你是你，啊！嘿，你这个没良心的，要是没有我，你们连这个迷雾森林都走不出去。嗯，你来历不明。我是客栈老板，哪里来路不明？小洛，我觉得新月姑娘不像是坏人。那好吧。那就这么定了。怎么，心软了？大狐狸，你不是说花狐村就在附近吗？怎么现在天都黑了，还没有半点花狐村的影子？花狐村已经到了。我怎么没看到啊？易水，好好招待几位客人。遵命。几位，请跟我来。你别太担忧了，先吃点东西再想办法吧。好香啊。馋嘴的家伙，一开饭就行了。蛋蛋，
你是怎么闻到味道的？小鬼，我们有那么好看吗？我不是故意的，这是村子里第一次来客人，你们一定很厉害，才能受到王上的邀请。厉害，那是自然了。我可是陆林未来最强的驱魔师。请问，陆林驱魔师那是什么？你怎么连陆林都不知道啊？小朋友，为什么你们村里只有小孩？大人们都去哪里了？你们都先下去吧。这些孩子都是花狐后裔，他们自幼便都是孤儿。孤儿？那我跟你一起去吧。嗯。那他们的父母都去哪里了？几位对狐族的招待可还满意？多谢狐王的一番好意，但童光来狐村是有一事相求。从今往后，你们一脉连枝，互为依傍，互为手足，福祸与共，永不相弃。从今以后，咱们两个兄弟同心。我还以为什么事呢，
看来狐王也遇上了麻烦。他的气息十分熟悉，既然要干大事，就得先填饱肚子。愿不愿意是你的选择。看来神秘人要的不仅是黑帝神器，那下一个目标。这酒名为醉生梦死，你要逃到什么时候，那人或许会从你处下手。